我现在要跟你分享，我觉得跨档案之间的应用。举例来说，假设我今天我是用别人已经写好的剧集，或者是说上个月我已经写好剧集，或者是去年我已经写好的剧集，可是例如说我现在开这个资料合并这个档案，我这里面已经有了100年、101年、102年，反正我有很多很多年的资料。可是呢，这些资料我怎么样可以把它收集到这里面？现在这个档案没有剧集啊，开发人员剧集，剧集是空的。那如果我今天我又产生了106年、107年，我会不会希望说把它去做工作表合并？应该会嘛。那我总不能又回去再走以前的老方法，选到什么100年然后复制，接下来回到这个 Total 2再去做贴找，不能这样做。但有没有什么比较快比较好的方法？当然有，你就要学会应用别人已经写好的。什么叫别人已经写好的剧集？例如说在这个地方资料合并，我点开发人员聚集，这里面是空的，很单纯的。为什么会是这样？因为它就是一个 Excel 的档案，它是一个 Excel 的档案。我刚刚是不是看一下哦？我刚刚是不是开了这一个档案？它就是一个很标准的 Excel 档案。你一定要用那个已经有包含聚集的档案，例如说我现在用这一个聚集。包含聚集的 Excel 档案，所以呢，这个档案也必须要打开来。您看一下哦，我还是回去刚刚这个资料合并，这个档案里面本来是没有聚集，您看开发人员聚集，这边是不是就会多出现了几个别个档案的聚集？这是别个档案的聚集，所以他这边他都写得很清楚，哪一个档案呢？网络下载 092f.xlsm 惊叹号，这惊叹号前面就是什么档案名称，后面就是聚集名称。好，那如果我今天我想用这个收集资料三，我是不是直接点它然后执行做完了？您看一下资料合并1002 Total 2是不是就有完整的资料了？我再讲一次，因为要听懂这个概念。例如说我现在我把所有的档案我都先关掉，这个档案例如说假设是今年我现在做好的一个没有聚集的档案，好，我就把它快速点一下打开来，然后接下来您看一下哦，这里面内容是空的嘛，可是我会不会希望说一样我就用之前已经写好的档案就直接帮我做完，可是这里面开发人员聚集它是空的啊，代表你不能执行任何聚集，因为你没有聚集可以执行。这个时候呢，如果我想要运用别人已经写好的聚集，这个时候您一定要把那个聚集档案打开，就快速点两下就打开来了嘛。您看一下现在哦，我是不是有两个 Excel 的档案，一个是没有聚集的 Excel 档案，一个是什么含聚集的 Excel 档案。所以这个时候呢，一样是回到刚刚这个资料合并1002，这个没有任何聚集的档案，没有任何聚集的档案，然后点选开发人员这边聚集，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这边就会多了好多好多聚集，然后点选收集资料三，执行就全部都做完了。您看现在我这个资料合并1002这个档案里面全部资料通通都有了。好，所以这一件事请你们一定要先学会。好，那做完知道这个观念就好了，我们就先把它先全部都关掉。好，请你们现在先动手来做，如何运用别人已经写好的句型。